我们稳妥点，先来个酒，先来个 酒。明白，一旦都不让我去捡酒，你就放心来，你先练练手，酒你就练练手，我就不练了，我就练然后就是，哎，你方向错了，这样子啊，这样子。然后你看它这地方不是有这个面和这个面吗？就这个面贴紧头皮，对，这个面贴紧头皮啊。开始了，铁子，来，慢一点，慢一点，行吗？就这么个意思吗？你是先来吧。哇，这里我有一个脑袋，有一个后面有一个骨头，我就感觉这不对了。对，我有个骨头。哎，这是你本期的行为艺术是吗？不是。你本期这个行为艺术啊，真的是超越了你之前所有的作品，是吧？你真是有品位。感觉如何？我跟你讲，我给你剃真挺好。真挺好。好吧，我干个理发店，专门剃头。你给我看一下。我实话实说啊，挺好看。好，现在进入第二阶段。还有第二阶段呢？对，哪有这么简单呢？这个事情哪有这么简单？现在都是酒了，可以，这就是一个。剃完了？没有剃完。哎呦，剃的真不错，真的不错，真均匀。行，第二，现在我跟你说，第二阶段现在是六，然后我现在要两边这里是六，然后这里是六。开始上难度了。对，上难度。你刚才这个还怎么这个连接法呢？我也没。你从这里连接到这里。亲自上手，哦，对，到前面的这里，哦，就男孩的头，男孩的两边，这样做一个稍微的一个过渡，看到没有？可以，明白了。贴着这个结构，头骨，因为男头是四六，女头是三七，从四六里头又分出上下中三个层之后，大概4.5的这样一个弧度给他下手。你是编的还是你真编的？编的，加油吧。好，然后你注意一下这边和这里交界的地方，用可以往下按一点，用点力，不要就是你的要求不要太多，我们雪琴有自己的想法啊。OK， 来，我们的雪琴总监给你剃成啥样是啥样。哎，对了是吧？然后就是从刚才你不是六的那个地方吗？真不错，这里渐变到没有这样子。然后你要到正面，你先用三推一下保底吧，然后你先剃杂毛。你就先整体往下按一点，你注意一下这边和轻一点。你先确保这里交界的地方。好，然后你看这个鬓角这里。哎呀，这不对呀！啊，这块秃了，这块就。啊，你秃了？